以人民为中心，坚定文化自信，引领社会风尚。以人民为中心，坚定文化自信，引领社会风尚。大家好，我是高伟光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张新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张慧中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张云龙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吴倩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易达谦。大家好，我是摩登兄弟刘宇宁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陈都灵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迪丽热巴。2020年，我在《三生三世枕上书》中饰演东华帝君。2020年，我在《三生三世枕上书》中饰演香里蒙。2020年，我在《民国奇探》中饰演白老大。2020年，我在《冰糖炖雪梨》中饰演的是唐雪。2021年，我在电视剧《长歌行》中饰演浩都。欢迎大家和我一起关注由环球时报社主办的《时代旋律，家国情怀》。时代旋律，家国情怀。时代旋律，家国情怀。时代旋律，家国情怀。时代旋律。家国情怀，时代旋律，家国情怀。环球影视文化传播高峰论坛暨年度优选，敬请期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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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